圈子。猜出题目中的两首歌曲，并唱一段高分的队伍获胜哦。石城，为什么我要跟你一对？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可能需要有人被处罚了。惩罚大师在这边，对，被惩罚，被惩罚大师，被惩罚大师。落在我，我听过了。有，可以。这次我不知道。哎，我不熟哎，不好意思。停了吗？是要我前进吗？可以啊，你如果因为没有人，好像刚刚你这样。是一个男生的歌，不知道对不对？再一次，再一次，真的吗？茄子蛋。落在我掌心。女生的是什么？我知道男生的，我知道这个。男生的，知道。可是女生的那个，这个声音好耳熟。那个叫什么歌？我不会，真的是不会，不好意思。我也不。我们可以一起吗？谁？一起到一个想你。披星戴月的。我们可以一起讲吗？哦，你说。那个披星戴月的想你。好，这是第一首，然后另外一首是。你的声音落下的声音。什么？我淡淡的低着落下的。落下的。落下的雪。落下的雪。这什么？雪落下来。雪落下的声音，真的假的？乱猜的，哎，乱猜的，你是比手画脚。前面观众有一脸包没？超放水的，我以为在玩上一关呢。比手很认真形容，给我们提示。